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如何制作瓷管水钻图案。首先，在做好图案底稿的情况下，我们点击水钻图标，打开窗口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行图案的转换。先点击所要转换的第一部分图案，然后我们在窗口里面选择所需要水钻的大小，然后再按个人需要，我们可以更改间距。在这里我们点选完全，然后再按应用，然后再进行第二部分图案的转换。先点中所需图案，然后我们在这里选择部分，然后深度我们选择的是2，代表有两行的水钻，再按应用。同样，另外一部分我们先点击图案，然后应用，然后我们再继续点击图案，然后在这里我们选择完全，再点击应用，到最后一部分的图案先点选，然后我们这里选择部分，然后再按应用。我们还可以通过放大镜将整个设计图放大，我们还可以通过下方的 W 图标将整个图案的图轨排列显示出来，然后我们为设计图配上不同颜色的水钻。首先我们先点选黑色部分的其中一颗水钻图轨，然后我们点击刷子的颜色，然后再选定所需要的水钻颜色。接下来我们可以将整一幅设计图的背景颜色选为黑色，这样的话就能更好的观看水钻颜色。完成之后，我们就可以选择其他颜色。同样步骤，先点选其中一颗水钻图轨，然后刷子颜色，然后再点选所需颜色。绿色部分我们做同样的操作，然后按刷子颜色，再选水钻颜色。接下来我们可以通过焦点这个按钮来检测相触碰的水钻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将它移动，又或者按需要将其删除。此功能可以多次使用，直到不再显示有相碰触的地方。完成后，我们可以按下方的放大镜又回到原图。回到原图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行最后一部分图案的水钻转换。首先我们可以将背景颜色改为原来的白色，然后再把图案选中。在这里我们应该点击调整水钻设置，这里我们点选选择全部，确定，然后我们再应用。排列出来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点击 W 图标来看一下水钻的图轨，点击其中一颗水钻，然后再按刷子颜色，然后再选择所需要的水钻颜色，点选出来之后，我们再按白色部分的图轨，然后按消除，然后在黑色部分消除，然后再点选整一个圆圈，将它移动到旁边的已经完成的图案。好，最后我们再把
底色改成黑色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的图案就完成了。好，这就是我们最终的图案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可以根据个人的爱好做出多种多样的图案。